是。嗯。今天要不要去赶海？今天荒岛我们就不去了，不去赶，今天就在家里弄排骨了。今天不去。今天不去了，这些排骨都蒸去了，提前给它弄一下，做好准备，到时候去刷炉的时候就可以了。要不都蒸去了就不能用了啊。不去了，不，我买蒸鸡回来，几个拿来吃饭。可以啊，那就买点东西请阿婆过来吃饭也可以啊。那你去买菜。买菜啊？嗯。我随便啊。随便买，你去买，我在这里整理就可以了。可以。还是他的家里地的嘞。洗呀，早洗是吧？我都是早的个。泡。哎，我泡开。多少？哎呀，好了。200吧？嗯，200吧。有200吧。啊。300。来吧。买了这么东西回来啊？买排骨。好。哎呦，还买豆腐、玉米呀。玉米豆腐。买了这么多。今天肉很好。收块排骨可以。一起一起啊。来了，看看今天炒的味道怎么样啊？好久不上。这个尖细一点啊。排骨炒排骨油不要太多了。哦。开始炒了哈。你看天天阿婆帮我们这里一碗，没有阿婆我们都没办法了。还有人不行。不要。我给它盖一会儿，然后再下去，等一下吧，再炒一会儿。啊？再炒一会儿。再炒一会儿。嗯。今天还买了一个玉米回来。是买一个玉米，炕排骨很好吃。炖排骨还不是炕排骨，不是炕吧？炖排骨啊。对呀，炖排骨不是炕排骨吧？哇！可以加水了。哇，味道出来了啊！一起炒一炒。那豆腐等一下放吗？现在。豆腐也是现在就放进去。现在。会太烂了，豆腐。不会呀。全找到豆腐炖久一点，然后比较好吃。这个我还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，你不要说了。好嘞，好。那点你等。那也不要太大块了。现在开了哈，熟了哈。熟了哈。熟了，阿婆可能也差不多也来了。哇哈，尝一下那个味道怎么样哈？看盐巴什么要不要塞下一点？怎么样？好了。几个阿婆来了哈？来了。来，吃饭了。来，开始吃饭了啊！来。吃饭了。简单一点，还有做几个菜，就是做切排骨给几个拿来吃就可以。玉米香一块。你也过来吃吧。好的。来回来就在里面吃哈。几个阿婆都不敢吃的，不肯吃的。你看今天马也去赶海打扮得很漂亮。什么？衣服穿得很整齐，很漂亮。衣服穿得很漂亮哦。真正赶海买身好衣服啊。对呀，天天都赶海买身。
做一拉一下比较行一点。好了，弄完了。你看我们渔民一天之间虽然有关，但是连只手都没有停过。啊，今天虽然视频拍的非常简单，但是今天只有是请阿婆几个阿婆回来吃饭，然后我在这里也弄点排骨，到时候有喜欢排骨烧卤的话就可以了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，下关注点赞，拜拜。等一下我们还要做其他的事情还要做一点，因为现在还早，还要做其他事情，来。